相亲跟约会不一样，相亲也不是谈恋爱啊，相亲就是一个为了任务去完成这个任务的过程。你想想看，一个我没有兴趣的对象，我还坐下来，像甜甜你所说的，你坐下来看到这个人已经没可能了，你还跟他吃2小时的饭干什么？你坐下来一看，没可能，15分钟就闪人啊！很高兴见到你，可是我们不再联络了，这个才叫做相亲。相亲是要讲求效率的，所以不要拿谈恋爱的标准来看相亲这件事情。我们这一方的立场是，将来我们就把游戏规则定清楚了，相亲就是相亲，我们为了找到另一半共同生活下去。那今天如果大家能够接受我们的游戏规则，以后大家相亲的时候比较好解决一点，不用搞得乱七八糟，心里面有很多杂念，以为自己要呈现绅士风度，以为要塑造友善的气氛，都不要。相亲已经是很残酷的了，我们就现实的面对它就好了。好，我觉得首先这件事儿跟买卖一定是无关的，所以纠缠在买卖上是极为没必要。这又没让你买房子，说咱俩 AA 制买，还是你们家给我买房子，不就吃顿饭吗？一个男人最基本的希望就是说，我希望买单。第二，我希望没有给你买卖感，所以我不会让你看到我怎么掏出钱包，怎么扯出2张大团结，怎么把服务员叫来多少钱，甚至不会让你看到结账的对，我不会让你看到结账的过程，跟结账数字什么135找回65，拿回63，说2块钱不要了，拿走吧小费。对，这是基本的修养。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我根本没有什么选择，我肯定是选择，首先是不会 AA 制，第二我不会让你感觉到买卖。我觉得这是一个，也不是为了让你喜欢我，我没准还不喜欢你呢。我说完了。相亲要不要 AA 制？相亲应不应该 AA？该。对，相亲不是把妹，我们的目的并不是说我跟你相亲，我今天晚上就要领你去如家，对吧？至少是。但我会从女性角度来讲这个心态。对了，可以吗？我真的可以的。为什么柔情似水的部分我就不行？我不能柔情似洪水吗？好，如今。蜜糖讲的是励志，其实 AA 是给男生的一个特别好的励志效果。女孩每天拾到的各种美，那男生出来干嘛？男生我长得齁逼难看的，掏钱的时候最帅，你让我帅一次嘛？你以为你付了这1半的钱，别人就会更尊重你们？你丑还是个丑，我还是回去跟那个恐龙约会，就算这个恐龙没有付这1半的钱，他还会照样说你是恐龙。如今你能不能说2句话？我求你了。如果是我一辈子都不是相亲了。为什么？不会讲话啊，怎么相亲啊？人家就说，那你看照片就好，见了人大概也是这样。本节目由时尚最时尚的美特斯邦威独家冠名播出。登录百度贴吧奇葩说官方榜，支持你的话题观点。场上一共16位奇葩，你们参加过相亲的举举手。哎，有一个。举啊，把那手举起来。对，好，你看没有？只有长成这样的才会去相亲。好，现场观众可以用红蓝键来选择，你觉得相亲要不要 AA 制？红键是要，蓝键是不要。好了，那我们选择正方的观众有45个人，反方有55个人。那你觉得相亲要 AA 制吗？不要了吧，我觉得。谁出钱啊？男的嘛。OK， 好，我觉得 AA 制吧。OK， 那我就不要吧。我又不跟你相亲，你啊是不是？因为你知道我心中的形象是一个绅士，因为我觉得绅士肯定会说，哪怕是跟我相亲了，你也会说哦，虽然我不太喜欢你，我就是不想在你心中当一个绅士。我一点形象都不要吗？这么说吧，相亲也不会跟你啊。这是女神的妹子吗？好，那我们正反双方现在看起来支持反方的人多，由正方第1位选手开始，谁呀？我还是我。好，金爷你请。OK， 我们这边的观点是，相亲一定要 AA 制。为什么呢？因为各位啊，相亲它不是约会，不是约炮，对吧？相亲的前提是我们要以婚姻为前提啊。
所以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你们坐在一起开始相亲的时候，你们的地位是平等的，你们之间的关系是陌生的。我不知道你的口味，你也不知道我的饭量。我们到底要点什么东西吃？我觉得这种时候还是要平等、互相尊重，以 AA 制为原则来。当你相亲的对象掏出钱来的时候，当他替你买单之后，从这一刻起，你们之间就不对等了。就算以后你们走入婚姻的殿堂了啊，他还会提起来当年咱们相亲是我买的单，甚至以后你们生活中所有东西这都是这男生买的单，那你还有你的话语权吗？亲爱的女生们，你们好好的想一想。我希望各位女生以后在你们的另一半的心中，永远是那个无法用所谓的价值来衡量，永远是最重要的人。如何成为这一点？第一步，相亲时从 AA 开始。好。哦，你挣票了哎，支持他的摁红键，对，支持他的摁红键。我们来看一看，掌声，10多票，10多票。好，对面谁先说？艾丽。我给你介绍一下艾丽这位选手，她的名字艾丽，她的姓按照汉语的习惯叫草叉爱。草叉爱是什么？就是我是一个少数民族，然后我今天是用汉语再去辩论，全名是努尔埃迪阿布里兹，所以我要是说错话，您要照顾我一下。你是来自莫斯里安的吗？我打算活到99岁。在座的所有女生们，你们都非常的美。将来如果有一个男的给你说，我给你买过一顿饭，以后你就是我的人了，我告诉你，啪一巴掌抽过去，太不要脸了！怎么能是这样的？买一顿饭你就能把我买了吗？简直是瞧不起我。但这顿饭，我认为还是要男方买单的。说实话，今天呀，我站在这边。没有任何的犹豫，我觉得打死都不能是 AA 制，一定要男方买单。为什么呢？因为如果我选择 AA 制的话，我回到家肯定被砍死啊！不开玩笑，我妈真的会砍死的哈。当然，我说到现在，很多人会说，哎呀，你这就是典型的直男癌。我要纠正一下，我是直男，我骄傲。但我并没有直男癌，我只是充满了爱。我希望有份担当和责任，在第一次相亲和约会的时候就能体现出来，让我买一份单，让你知道我的这一份心意。那有人说了，那给男人的压力也太大了，不是有一句歌词叫做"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吗？对，男人哭吧哭吧不是罪，但如果你不去奋斗，你就是个窝囊废。所以在座的，我对所有男士就说一句话，叫做 "Be a man." Do the right thing， 谢谢。哇，67，你们两个鸡贼，你们今天发现了我们现场基本是女生居多，所以两个人就特别，你看上来吧，各位亲爱的女神，啊，完全不顾贾玲的感受，这是大神。好，正方现在非常险恶，73比27。好，那我开始了。艾丽真的是一个非常有魅力的男人，说的我都心动了。我要是个姑娘，我就嫁了。可是你们要知道，想要嫁人一定要小心谨慎。大家仔细回想一下刚才说了什么。他如果选择了 AA， 回家会被人砍死，原因是因为他们那块不接受你一个大男人占女人的便宜。说明什么？在他们的价值观里，男人就是比女人强，一定要照顾女人。说明他们先天性是一种大男子主义者，把你们女人看得太弱了。谁说女人一定要让这个男人保护我们女人差你一顿饭？不是我，你们女人。花心，你一定要凭着本心说话啊！要告白吗？没有，虚伪人性面具，撕下虚伪的面具，接着跟大家聊。现在是什么社会啊，女同胞们？需要这一顿饭钱吗？像我们马薇薇女士，明明一个可以靠脸吃饭的女人，还活得这么坚强。她刚才又说了一句话，是因为爱。可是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东西叫做温柔的刑求。我这种爱保护着你，算了，你一个女人在家帮我养孩子就好了，我多爱你，你想买什么包包你去买，我爱你啊。然后这个时候你如果是一个心里有抱负的女人，你还不能报警，你说我老公好，你说我老公好变态呀，他不想让我出去上班，他就给我买包包让我吃饭买单，警察会觉得你有病。可是这种刑求是让你一个女人失去了自我。所以最后一句话，有一种温柔的刑求叫做霸道总裁。
有一种无奈叫做小金丝雀，所以女孩们一定要在第一次相亲的时候就树立起那个权威，老娘不差你这一顿饭钱。好，谢谢大家。搬回来了，但是还没有搬到位啊。对面怎么办？4打，来了。我觉得刚才听完花溪说的话，感觉是这样的，觉得你是在用一个小男人的情怀，在努力的煽动现场所有女孩们那颗还没有萌发起来的，可能也不太必要萌发起来的大女人的心。那接下来呢，艾丽讲了男人的眼光，那我也要讲一下站在女人的立场来讲一下。我是一个小女孩，现场也有很多我的好姐妹们，你们要仔细想一想啊。我其实以前呢也从来没有在意过，就是出去约会相亲的时候，到底谁买单，到底要不要 AA 这回事情。可是自从我接触了我上一个男朋友，结束了这段感情以后，我突然发现，哦，原来有的时候第一次见面那一次约会，他的一些态度是可以说明一些很重要的问题的。我跟我那个男朋友第一次见面的时候是要去看电影，于是呢，在选完座位以后要结账了，当时这个男孩就拿出了他的手机。然后开始摆弄起了他的手机，他脸上的表情跟现场的场景完全不违和，你知道吗？就感觉镇定自若。我说 OK， 那我来买单，我就把这个电影票的钱给了。我买完单以后，突然回过神来对我说：“哎，对了，那个刚才买的那个电影票一张多少钱？我把那个钱支付宝的打给你。”天哪！我当时想，我说，哎，可能每个人的消费观念不一样，我不能要求我第一眼跟你见面的时候，你的想法就跟我惊人的一致吧？我说行。可是我意识到问题出现的时候是在我们3个月后分手的那一天，我就问他理由，他说他觉得我们的这段感情真的是我俩太不公平，他就在跟我要公平。他说之前哪一天我多倒了一次垃圾，之前哪一次我多洗了一个碗，我觉得这样点点滴滴，我就突然意识到我们感情里边的每一次付出，每一个为你好的行为，我们都要来做一个比较。我想请问各位女生一句，这样男人跟你说这样的话的时候，你还有勇气漫漫人生路选他跟你一起走吗？好，支持思达的可以按蓝键。思达，我就想问一句话，就是你的情感生活好像不太顺利哈？真的是，就是为什么所有的渣男都会被你碰到？好，正方下一位。思达。姐姐啊，作为一个在男人身上摔过很多跤，这就说话，所以就一直趴在他们身上。中老年妇女劝思达和在场的各位小女孩一句什么话呢？就是刚才你们的问题并不出在相亲上，是出在相处上，这跟 AA 制没关系，这只跟你们的价值观不同有关系。而女孩子们在跟男孩相处的时候，如果遇到价值观这么不相符的另一半，我给大家的建议是：快分手，莫强求。有的时候并不是我们天生容易遇渣男，是彼此价值观不吻合，互相碾压，把对方都弄成了渣。好，相处的问题讲完了，下面我们来讲相亲的问题。他们相处最大的不同是什么？是大家在相亲之前压根儿不认识，对不对？我们都是陌生人。好，这个时候我们迈出了彼此试探的第一步。有人这样子迈步的吗？因为我比较鬼鬼祟祟。OK， 好，这个时候你会想，这个男生如果对我大方的话，以后就会对我超好。停一停。他这个时候不是在对你大方，他是在对一个陌生女人大方，所以这种喜欢乱大方的男人会有一个问题哦，他跟其他陌生女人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也会容易怎么样啊？爱花钱哦，所以等他变成你的男人的时候，他爱花的可就是你们的钱喽。对，不要急着笑。OK， 好，第二个问题，艾丽刚才超有风度的说，我们男人就是要保护女人，不能让你们吃到一点点的苦。对，超级棒，艾丽。
有空大家一起相个亲啊！来吧，拒绝我不要紧。好，那么下面又会有另外一个问题了，就是他认为买单是男人的本分，你们女人就做好女人，不要做大女人。请注意，不要着急，我不会论证女权主义那么拼的，因为我为人向来谦和。所以我就需要你一辈子不离开我，养条狗啊，养条狗啊！我只是要论证什么呢？请注意，众男人他没有把你当成人，什么意思？他爱你如爱猫猫狗狗，你知道吗？他会照顾你吃，照顾你喝，照顾你拉，这个有点难。总而言之，他会把你生活的方方面面都照顾好，而你只需要回馈他一样东西，这样东西听起来超甜蜜、超诱人的，就是取悦他。可是各位，因为你肯定能做一些猫猫狗狗做不了的事情。哎，对，有的猫猫狗狗也能，只要经过训练。OK， 好。可是各位，你知道吗？爱情中，女人最希望获得的，并不是取悦这个男人成功，是让他能够欣赏你作为一个独立的人存在。你不取悦他，他依然爱你；你露出缺点的时候，他依然爱你。这个时候，你才起码不是大女人，是一个人的存在。所以第一步，当我们还是陌生人的时候，让我们先划清界限，让你看清真面目的我，让我看清真面目的你，这才是我们对彼此最大的尊重。你们可以开始投票了，谢谢。好，棒棒。谁给你鼓掌啊？你站起来给自己鼓。我要说，我来自一个很大的城市，叫上海。我们上海的这个城市呢，是除了美国、西方这种国家之外最流行 AA 制的一个地方。但是我们上海女人约会从来不 AA 制，为什么？我爸妈把我生得如此貌美如花，我跟你约会你是赚了，你知不知道？你还敢问我要钱？你疯了吧你！我长到34岁，少吃多少顿饭，为了保持现在的体态，你知道吗？我多不容易，我双眼皮割了多少钱？我让你花钱了吗？我每天有多少？我要美容，要做指甲，还要保持我的谈吐，还要去学习，我还要去赚钱。我爸妈投资了我这么多，最后我敢坐下来跟你相个亲，很给面了，这位哥哥 ，OK， 是不是？上海 girl don't go Dutch， 就是我一向的态度。我跟男人出去约会，手不带的。没有手都断的，我什么东西也不拎，我连门都不开。我最多一件事就是掰那个可乐上面那个，就是要没有人给你开门，你会一头撞死的。我们从小被我们的父母、被我的妈妈教育成为什么？我们女孩子是值得被尊重的。你帮我付这个钱是尊重我 ，OK， 我们谈钱的事情。我从来没有说过我不要 AA 制，不代表我不花钱，你知道吗？我们有2个时候我们一定会买单的。第一，我没把你当男人看。你终于选择对了方向。我没把你当男人看，我来买个兄弟嘛，这有什么关系啊？我付钱好了，老子不缺这点钱，对不对？第二，在约会的时候，我为什么会买这个单的？因为我看不上你。看不上你之后呢，就拿这点钱就解决。为什么我会想到一个问题？因为我妈告诉我的，人呢都有生活经验的。我们相亲都是别人介绍的，回来打个电话，哎呦姑娘啊，你相亲相的怎么样？有这个男人要跟我 AA 制，人渣。你回去连你姑七大姑八大姨的脸都不看，想给我看。我听过美国一个故事，我女朋友嫁给一个 ABC， 我的天哪！回去以后，猫粮你付，狗粮我付，孩子赡养费1人1半。啊，冰箱里这个饮料是你买的，这是我买的，这日子能过吗？别了，我宁愿孤独终老。谢谢大家。超棒，超棒啊！我觉得，花溪我就不管了。那个金宇轩，你坐在这个阵营里面，真的是想死的心都有啊！来吧，眼睛萌萌哒，萌萌
刚才甜甜姐告诉我们，她长得貌美如花，花了钱再割了个双眼皮，给你去相亲，还跟她要钱。可是各位，刚才马东老师问我们现场哪一个选手去相过亲的时候是长得最独特的？我们的选手举手去相亲，代表什么？相亲一般你要去相亲的时候，代表是什么？你在市场上面很难找到伴侣，所以我们要用独特的局面帮你制造。就比如可能是我要去相亲，这时候你觉得那男的会觉得我是一个貌美如花、割了双眼皮出来的吗？所以真的是所以不会看到林志玲去相亲，也不会看到薇薇姐去相亲，他们是不需要相亲的啊，这是第一。第二，他说相亲嘛，凡事算得斤斤计较，讲的是公平。我没有讲我们去算相亲。如果我去麦当劳相亲，也没有人会去麦当劳，可能我会去。我们买薯条要算，我吃了15条，你吃了15条。我们的 AA 制不是这样，我们讲要 AA 制，不是为了公平。你要知道，相亲主要是去做什么的？是吃饭的。这是一个饭局嘛，是不是？如果你相亲的话，是你买单，我怎么敢点那么多呢？叫我们要吃什么？吃生菜啊，吃沙拉那种前菜特别便宜的那一种咯。所以相亲每次都吃不饱。我觉得我突然间想到，这是一个减肥的方法。我跟你讲，这个我完全支持你。你看，没有相过亲的人就会变成这样。同病相怜。如果你吃不饱，你看对面那一个人，不管他长得多帅，你都觉得他可能是个烤鸭。你想的不是他现在跟你介绍他做的什么职业，你想的可能就是那一个饭，你想吃真正想吃的东西。即使他带你去多好的餐厅，你点的还是生菜的时候，你也只是想，哎，我应该下次再来自己点菜了，是不是？如果你点很多，你很大胆点很多，这时候问题不是在你身上，是在男方。不管你长得多么貌美如花，他看你的都像个账单。所以唯有 AA 制这一餐饭，这餐我们第一次吃的这一餐饭，不是为了公平，纯粹我们要的是自在。只有在自在的环境底下，大家聊得开心，以后我们走的才会走更远嘛，对不对？所以谢谢。好，现在是50，哇，又回来了！我现场的观众，我太爱你们了，你们耳根子太软了。他俩说的真的是特别好，特别啊！颜如晶是被逼的没路走，变出这么奇怪的状况，真的好啊，太惊人了。他相亲的经历，一个人看一个人像烤鸭，另外一个看那个像账单，哇！好吧，潇潇。哎呀，亲爱的如晶宝贝呀，你再这样，你再这样，你真的找不到男朋友了呀！谁天天谁抱着一个要去吃饱的态度去相亲的嘛？你是要去找男朋友、找老公的好吧？你刚才还说你还说去麦当劳，我接着麦当劳跟你说，我们不分薯条。比如说我一个男生，我吃2个外带全家桶，你吃2根薯条。好，我现在要跟你 AA， 你答应吗？大家好，我是一个农民，我爷爷奶奶呢是地地道道的农民，但是呢我是一个不合格的农民。我直到前几年我才知道，我们老家的特产不是韭菜，而是水稻。但是我每一年看你这个鞋和这个裤子的样子就知道，你刚从稻田里出来。我有这个插秧的天赋。那我每一年我回老家，我要做什么事儿呢？因为他们觉得我特别容易调和气氛，每次让我去陪我哥相亲，当免费的暖场小公主。好，每一次陪我哥去相亲，我哥在外地打工啊，没多少钱啊，必须点一大桌子菜，几个人绝对是会浪费，但是就是要看上去这个场面好看。为什么？因为在我们农村，
大方是对一个男生非常重要的美德，因为他们回家就是要娶妻生孩子盖房子的，所以他要在第一时间让这个女生看到他的态度，他是一个大方的男人，他是一个有担当的男人。刚才呢，花溪已经站到了女性的这一方，那对面呢就只剩下金老师一个纯爷们儿了。金老师刚才要求平等，你帮帮忙好吧？我们的女性朋友们出来给你约个会，化妆不要钱啊，买衣服不要钱啊，什么不要钱？你要求平等，坐在你面前，你看看你那个德性，你跟一个大美女吃饭，你还要平等。所以我告诉大家的是，我们适当的时候要给一个男人嘚瑟的空间，因为一个男人他是要面子的呀，朋友们。你们负责美，我们负责给。你们冷艳高贵美，然后我们呢？不高不帅，你们让我们炫下富嘛？我都娘成这个样了，我都不想 AA 制。你个纯爷们儿，你还 AA 制？真的是农民吗？笑笑，你可真是个纯爷们儿，还真不是。哎，你们发现没有，对面的纯爷们儿，他们照顾女生，你负责美，我负责给，他们给多少？135。发现了没有？你们这个所谓的大方，付出几十块，我算你多几百块了，纯爷们儿，100块都不给我，你好坏都不给我。你干嘛？还要欺负我？冷静一下，什么意思？100块都不给的意思是你只要100块啊？面子也太便宜了，你们也太便宜了。我们女生，喂，大哥，忽然有一个男人走过来照顾你，说，哎，郑老师，以后你就归我照顾了，给你100块。这叫什么？这叫什么？收费就收100块。我不是说人不能卖，但是会被便宜了一点。卖这么廉价好吗？100块都不给，这是一件好事吗？所以，我给各位女性朋友的建议是。我们可以负责美，你们男人也许也可以来照顾我们。拜托，你花100块照顾谁呀？不要跟我说什么100块都不给，你的100块，老娘不要。亲爱的薇薇姐，我想提醒你一下，不是我们不给，是我们要给。你自己嘚瑟，你不要啊！你给男人留点余地好吗？我要告诉你，我们出来吃饭，女人男人看的是女人的脸，女人看的是什么？男人的风度啊！这个时候我吃完饭了，我说，哎，那个你就点了一盘生菜沙拉，但是我还是要给你 AA， 这样男人你敢要吗？如晶？就是给生菜沙拉的钱啊！不用我，你要搞清楚 ，AA 是我们分平分。如果你给钱了，这就是我只值一盘沙拉钱呢。是，你懂吗？不过，哎，看来你真的不懂。不是，亲爱的，你给啊，你请啊，你请啊！要让如晶说一下，刚才站起来摆了一个姿势，又坐下了。来，如晶说，是谁跟你说相亲是为了吃饭的？他想象的，他想象的。难道相亲是在电影院之类地方相亲？反正我懂你的意思，你就坐到餐桌上，你就要吃饱就对了。对，我不是因为要吃饱，所以说要 AA。我是告诉你，薇薇姐的意思也很简单嘛。如果你相亲，你给了100块给我，就我要负责美给你看，就是说喂，我不会讲出口了，我就只值100块吗？如果你今天讲你请了我吃一盘沙拉，这就是我只值一盘生菜沙拉的钱吗？所以说还是各自教自己的菜，大家自在。亲爱的，刚才你们都说到一个问题了，就是我们相亲的对象，要么是亲人介绍的，要么是朋友介绍的。金老师自己也说到了，不是手机摇一摇摇出来的。我们不是约，别把自己搞得那么下贱。我们请你吃，不管是100块、200块还是1000块的东西，我们不是说买断你这个人，让你今天晚上跟我们回家，就请你吃个饭，就这么简单，别想太多。我也只是给钱而已，不要想太多。好，
你还敢出去相亲吗？我好爱这个。那我把它许配给你吧。爱他的人现在特别多啊！康永兄，你们好像目前处在劣势哦。相亲跟约会不一样，相亲也不是谈恋爱啊，相亲就是一个为了任务去完成这个任务的过程。你想想看，一个我没有兴趣的对象，我还坐下来，像甜甜你所说的，你坐下来看到这个人已经没可能了，你还跟他吃2小时的饭干什么？你坐下来一看，没可能，15分钟就闪人啊！很高兴见到你，可是我们不再联络了。这个才叫做相亲，相亲是要讲求效率的，所以不要拿谈恋爱的标准来看相亲这件事情。我们这一方的立场是，将来我们就把游戏规则定清楚了，相亲就是相亲，我们为了找到另一半共同生活下去。那今天如果大家能够接受我们的游戏规则，以后大家相亲的时候比较好解决一点，不用搞得乱七八糟，心里面有很多杂念，以为自己要呈现绅士风度，以为要塑造友善的气氛，都不要。相亲已经是很残酷的了，我们就现实的面对它就好了。好，我觉得首先这件事儿跟买卖一定是无关的，所以纠缠在买卖上是极为没必要。这又没让你买房子，说咱俩 AA 制买，还是你们家给我买房子，不就吃顿饭吗？一个男人最基本的希望就是说，我希望买单。第二，我希望没有给你买卖感，所以我不会让你看到我怎么掏出钱包，怎么扯出2张大团结，怎么把服务员叫来多少钱，甚至不会让你看到结账的对，我不会让你看到结账的过程，结账数字什么135找回65，拿回63，说2块钱不要了，拿走吧小费。对，这是基本的修养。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我根本没有什么选择，我肯定是选择，首先是不会 AA 制，第二我不会让你感觉到买卖，我觉得这是一个，也不是为了让你喜欢我，我没准还不喜欢你呢。我说完了。好，我们现场的所有观众可以根据你们刚才对双方的评判，来最后选择你们的立场。应该说，不是你相亲要不要 AA 制，而是谁表现得更好。来，最后，你参加我们这个节目，说说感受。我就是遇到各位奇葩，真是我的荣幸。没了。你跟白凯南一起生活了那么长时间，你还没习惯？没有。我今天来这儿，我才大开眼界。发现白凯南就是，呸，白渣男。好，让我们来看一看最后的结果。反方是，因为如果我选择 AA 制的话，我回到家肯定被砍死。每一个为你好的行为，我们都要来做一个比较。你还敢问我要钱？你疯了吧你！你个纯爷们儿！你各位，艰难的时候到了。正方4位当中有1个人会被率先淘汰，3位。请写下你认为谁该被淘汰的名字，写题板上。请说出为什么选择这个人，但不要说出这个人的名字。因为我很喜欢有特点的人，凡是对我有记忆点的人。因为刚才有8个选手，你说的是有点的还是有记忆点？把这个词儿还是说清楚。记点，就是今天，就是很有特点的人，就会我会记住的人。OK， 好。小松兄呢？这个阐述自己的理论或者准备好的东西能力都已经差不多了，在这儿拉平了。但是我觉得关键是在对战中，迅速捕捉对方的弱点，立即能予以回击，这才是一个好的辩手。这个我看到阐述完了，自己都坐那儿
从此就不再发言了。我觉得这个，那我们不是请一个 CCTV 播音员来是吧？我们是要我们 CCTV 招你了。东哥他骂我们是要有在对战中要有迅速捕捉以及反应的能力，才好。康永兄，我今天挺高兴的，就是八强真的有露出强的气质来了。他们的确这件事情这么小一个题目，其实双方各自变3轮已经差不多了，所以到第4轮还能够找出一个角度来，我觉得很不容易。尤其颜如晶那么诡异的角度都跑出来，我觉得太奇妙啊。那我选的这个人，主要我觉得他已经够资格列在8强之中，可是相对来讲呢，煽动气氛的能力，就我从这个角度出发。好，来3位请亮题板。本节目由时尚最时尚的美特斯邦威独家冠名播出。一定要下载爱奇艺视频看奇葩说呀！微博关注爱奇艺奇葩说，跟我们互动。微信添加奇葩说订阅号，每天推送纯干货，喂饱你。对呀，A、B、C、D 嘛。2位选择了金宇轩，所以在由这个美特斯邦威冠名播出的《奇葩说》8进6的过程当中，首先被淘汰的是金宇轩。我在这个节目里面，其实我一直是蛮难熬的，有的时候，因为我必须要考虑到很多的东西。但是我觉得人生除了苟且之外，还有诗和远方。我非常感谢能有这么一个经历。以后我觉得有很多选手的人物原型都会写剧本里了，太有意思了。所以诸位看客，你觉得这是不是一个看脸的社会呢？这是不是看脸社会？当然，我们先分析一下我们的对手。斯达呢，2个斯达，一个刘斯达。那我没有在怕他的，因为姜思达第一腿没有我长啊，第二说话也没有牛啊，所以完全没有在怕的。但是姜思达头上有朵花呀。对啊。我长得像一朵花。当然，我真的觉得这个话题真的很违心。我这样，我告诉大家，这不是一个看脸的社会。我觉得挺好的啊。如果这要真是一个看脸的社会，那我们就直接赢了。这是不是个看脸的社会？我们2位团长也都有各自他们的这个观点。在各位投下你们神圣一票之前，我们先让2位误导一下大家，好吧？小松，你觉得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吗？你看看我的脸，你觉得是吗？那个康永兄，既然他选择了这个方，你就有义务去站到他的对立面上去，是吧？我很乐意站到他的对立面。我觉得这不光是一个看脸的社会，这直接就是一个看的社会。那看什么呢？就是你有本事让人家第一眼看到你的脸就看脸，没有脸看的话，第一眼看到你的钱就看钱，看车子、看衣服、看你的才华，全部都可以看。那看脸是最方便的，所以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这多好，这才像一个辩论社会，对吧？珊珊觉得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吗？我觉得当贝克汉姆和马云先生站在一起的时候，就已经没有了标准答案。好深奥。马云和贝克汉姆那能比吗？你和我在一起，你看谁看不看？他看你，没看我。他没有跟你在一起。如果我跟你在一起，别人去看你啊。我还是看脸的啊，我不会跟你在一起。我曾经也看脸，我17岁的时候也看人脸。所以其实看不看脸，大家都知道了。我们各位2位团长和珊珊的这个观点，但是我你说其实是看身材的。你认为这是一个看腰的社会是吗？这是一个随着年龄的变化看不同部位的社会。对啊，刚才拍那个什么硬照的时候，他不自觉的把手都放到我的腰上了，我觉得，然后才发现我的臂长实在不够。你们2个这个位置刚好是这么交叉着，容易让大家看乱，换一下位置行吗？我坚决拒绝，因为我坐在你旁边更有自信。怎么可能有人拒绝坐到珊珊旁边来？我坚决拒绝。不是，我要坐到珊珊旁边，我就变成说也不会话了，家也搬了走。但是我坐在你旁边，我就非常流利。但是你坐在珊珊旁边，你有了摸腰的机会。那更不行了。那不行。老想着摸腰，还能辩论吗？我觉得好怪，这一方长得明显的
更好啊，颜值比较高，确定吗？颜值明显的，所以我们才更有说服力。这个人占了便宜还要卖乖啊，就这样吗？胸不低啊，激动好不好？长得好看就要骂我们的。稳住。那个刚才有一个选手提到一个词儿叫颜值，小松知道吗？是盐有多咸的那值吗？脸面的颜，颜值，你的世界里没有这个词儿，你的因为说突破了0，是这意思。你叫做颜不值，你知道吗？这个康永知道这个词儿哈，颜值。哎，听起来懂，可是怎么那么像日本里面出现的？珊珊知道这个词儿吧？颜值。知道。好，这样我们就以珊珊的颜值是100%，以我为0，以他为中间差距也太大了。以他为0，来做一个统计。大家对自己的颜值先做一个评论和判断，这个特别重要的一个自我判断。我们先从康永兄开始，你就不用了，你0，反正啊。康永兄的颜值自认为是58。好准确啊！连59都不是，57和59，它分别代表着什么？就是再多努力2分我就及格啊！靳宇轩单纯颜值的话，我估计我大概是68。思达觉得自己呢？我觉得那就比金老师多10分吧，78。潇潇颜值，我觉得我98，他100的话。王梅颜值的话，如果不化妆的话，大概60分吧。但是化了妆的话，可能可以提升10分，这样70。姜思达颜值，我觉得34吧。虚伪。张扬，你不用回答这个问题，你那个值还没有小松高，你就算了吧啊。哎不，我跟你说真的，以前我真不觉得袁姗姗长得好看，但今天看本人她是美的。我刚才在跟他们讨论，我说。你又是一个不上进的姑娘，哦，就是我是要开始重新选择职业了吗？我也不太上进，其实。对，他也不上进。好，我们好像还是一个辩论节目啊，现在正式开始吧。选手按自己的观点选择持方。今天的主辩手坐第1排，2排为协助议员。比赛中，观众可以随时变换嬉戏，按下啪啪钮，红正蓝反。辩论的胜负将由初始投票和最终投票对比产生的跑票数量决定。那我们现场100位观众，到你们表态的时候了。3、2、1。好，我们看一看，67比33。好，按照一个辩论的规则，虽然我们经常不遵守规则，按照辩论的规则，也是由正方来开始。OK， 各位观众，大家好。我们今天这方的观点是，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因为我们从有狗那年说起，所有的动物的繁衍生息，它们都是靠什么？靠择偶。怎么择偶？我们要选择个优良的基因啊。选择优良基因怎么弄呢？看它的外貌。我们或者说这个世界，如果我们现在是个狒狒的世界，我们是人猿星球，好吧，我们都是狒狒，那我们的论题就不是一个是否是看脸的世界了，我们是个看屁股的世界。狒狒的择偶是看屁股啊，看红色的屁股。实际上，高老师坐在这个位置，就为我们充分的提供了一个证明，这个世界真的是一个看脸的世界。而高晓松老师由于缺少一个很重要的东西——颜值，他只能把大家泡妞的时间用来苦练自己的琴艺。当练成之日，你才坐到清华的草坪上。好，1分钟时间到。你成功的已经为你们跑了3票了。OK。啊，你准备转会了是吗？你要转吗？不过金宇轩刚刚讲了个重点，就是说是因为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才把高晓松逼到了得苦练吉他，然后成为校园音乐人的这个，然后就完全否定了他看脸的社会。你看他的意思就是说脸不行，用别的也行，靠别的啊，可是说明他自己否定了自己嘛。不是，不对。按你这个说法，钱不够用，他开口了，我不用了。你用您这个说法，钱不够用的时候可以用信用卡，所以信用卡可以取代钱。你觉得这是正常的吗？其实你不是颜值不够，你不能来凑。高晓松老师，你弹吉他弹那么多次，我们并没有说这只是个看脸的世界，脸很重要，我们没有说它是唯一呀，是不是？我们只要是这个，你为什么对于我们这种颜值的人
人，不能胳膊肘膀，你管一下吗？你老看高老师有什么意思啊？是在解释。你听我说对的，谢谢大家。我来说一个我自己的事情吧。我以前高中的时候有127斤，然后当时我考的是传媒大学播音系，我们就是出来以后就要干主持人这一行，我就跟一堆人一块儿去一个北京的某一个公司做节目那个公司去面试，我觉得我说的特别好，我觉得里边没有一个人说的有我好。后来回来以后，我等消息的时候，最后我被淘汰了。于是我就开始去问，我说制片人为什么我没有被选上？他跟我说这样一句话，他说我们团队够强大，我不用你特别会说话。我们都可以包装你，教你怎么样去说话，但长得好不好看这个东西是最直观的东西。观众第一眼看到你的脸的时候，你长得不好看我就换台了，我不听你说什么，就是这么现实。我也怀疑过。你那时候127斤是吗？对，127斤。你也到过127斤？有过。126比你瘦1斤。我也到过127斤。那谢谢刘思达，你跟我们分享了你悲惨的童年故事啊！就在不久之前，好吗？而且会一直延续，好吗？这个现象，我要大家都是你，清醒一点。我要是你，我就不服这口气，我就回到127斤，看看世界还是不是那样。我就不能那么蠢啊！你认清现实了以后，你可以不服，但你一定要认清这个现实，然后去改变啊！那肯定要减肥啊！好的，再不让人家说话有点太不公平了哈。现在由反方来发言，谁先说？我先说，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个我的故事吧，就是曾几何时，我也和大家一样，我觉得在娱乐圈，只要你长得好，或者你整得好，总有我的一席之地，好吧？大家现在看看我都一把年纪了，我还坐在这儿跟一群神经病来谋生，你知道吗？然后我还想说的是，所以这个时候我就深刻的意识到，我真的是吃了没文化的亏。而且我们再反观我们的小松老师，我相信对小松老师的长相，刚才我们的对面那几位同学他们也提到了，小松老师长得怎么样？我相信我们大家可以达成一致的共识，那就是真的不怎么样呢，不怎么样呢，不怎么样呢。但是他们刚才也提到了，小松老师是一个很优秀的音乐人，人家90年代就知道把别人的长发盘起了，这个小才华我真的是望尘莫及。所以呢，其实我原来写的是谁把你的裙子撩起。老师，我们要有点正能量给观众，马上啊，正能量马上来了。所以呢，小松老师虽然长得比较大胆，但是我们必须承认，他真的是一个有才华的大男孩呢。而且，说到这个社会脸重不重要，我们不否认脸很重要，但他们真没那么重要。就说我吧，大家看我穿的人模狗样的，真的，我的证件照拿出来，比对面的张扬同学长得还要残忍呢。所以很多时候，真的不是你们爹妈不给力，是你们自己不争气而已。我觉得一个人如果连自我包装和自我管理的能力都没有，那你真的是失去了核心的竞争力。累死我了，让我休息。我们看一下啊，你真的征服了很多人，现在已经接近要打平了，49。哇！我发现我们已经输掉了呀！我发现今天的现场观众还是非常敬老爱幼的，像潇潇这么50多岁一把年纪啊，大家居然能够给他这么多的鼓励，真是啊！夕阳红啊！这6位选手还有年龄比我大的吗？真奇怪。张扬，你让人家说完啊！好，他不说完了吗？姜思达，你请。对面的张同学告诉我嘛，其实脸是重要的嘛，别的也是重要的，你今天能力也是重要的，你钱也是重要的。但是如果这样，我们就能得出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那我们就能得出任何一个结论，这是看钱的社会，这是看爹的社会，这是看身材的社会。所以这样论述啊是没有什么道理的，它只不过是告诉我们脸是重要的，而我们也承认脸是重要的，但是我们并不认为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为什么？是因为在我们走向成功的过程当中，我们会发现脸和其他因素相比是最容易提升的一个。在我原来的时候，我是个单眼皮，我妈就觉得双眼皮会比较好看。那现在有这种医学技术，我就说实话嘛，割了一个双眼皮，那很快就康复了。你可以一天整成范冰冰，但是你能不能一天读成林徽因，这个事情我们也不得而知。所以我们认为，在这种情况之下，脸好像没那么重要。张司长，我有问题。张司长，你只有割双眼皮吗？真的。
那你其他脸上部位没动过？没有。思达，你早晨起来有刮腿毛的习惯吗？效果看好像刮的也不太好。没有。我们摄像老师给一个特写，就像他这种是这样的，因为本来打算穿上丝袜的，但是觉得还是算了吧，就是退毛就退毛。你一直跟他聊他的腿毛，等一下他们这一对的这个不高兴。他大腿都露出来了，然后你就关注那个小腿。潇潇是每天要刮腿毛的是吗？是，莫名其妙的。我跟你说，我真的是被姜思达给逼的，真的相煎何太急，这小妖精穿成那样，我真的我就只有这样了，你知道吗？她穿裙子我就只有超短裤了。你可以穿迷你裙啊，迷你裙，这样好吗？那她怎么办？她本来床单了，就算了。对啊，我都桌布了。所以为什么这一对长得好看的人都在讲这种话？他们有没有勇气卸了妆以后素颜讲这些话？他们就是因为长得好看，但是并没有如预期的。如果真是看脸社会，他们早就成功了。他们并没有那么快的成功，他当初误会了，所以他们才认为这不是个看脸的社会，心怀恨意的在陈述这件事。咱们在这坐的所有人，我们这上面这么多人，有一个人比江珊珊好，比袁姗姗好看的吗？因为颜值分高低，他们没有达到那么好看。我要像珊珊姐您这么好，我早就红了，我比蔡康永老师还红。突然红了怎么办？你不红不一定是因为你长得丑，是因为你性格不招人喜欢。对，很好。性格为什么不招人喜欢？因为是腹有诗书气自华，我腹也有诗书啊，我气还有我们再来看，有些人说文化，唐宋八大家408个人。反方已经到64票了。我觉得你们这边要不就是长得难看，要不就性格讨厌。靠后面的外援的人来说话了，艾丽。我们今天辩题是这个是不是看脸的社会，但我没有说这个是不是只看脸的社会，而且我认为脸有特点不一定要好看。高晓松老师非常有特点，他就大家你看他的脸啊，仔细看他脸，仔细看他，看不清。现在把越看越想哭，对吧？把他的脸全部去掉。只留把我脸全部去掉，没有，把他的皮肤去掉，只留下来胡子、眼睛和头发。你能记住这个人，对吧？再也没有任何一个名人像他这样，当然远要稍微远一些，离。刚才如果你们仔细听对面的所有人说话，他都会说，我觉得不看脸呀，我觉得无所谓啊，但我去做这个双眼皮；我觉得不看脸呀，我觉得无所谓啊，但我就要去包装。如果说真的是发自内心的不看脸，那就不应该做那些活儿。最后的最后，我说一个我具体的例子。时间到。刚才我坐在高晓松老师旁边，近距离的观察他的脸的一些感受。我真的是我使着劲的看了一会儿，我只能用4个字形容我的心情，叫悲从中来，不可断绝。好了，王梅还没有说话，开始。好，谢谢。刚才其实艾丽说的是什么呢？她告诉我们的是人要活得有个性，要有特点，要让别人记住你。可是这个和今天的题目到底有没有关系？我们说一说什么叫做看脸的社会。在我的理解，如果你跟我说这是一个看脸的社会，代表什么？代表脸可以定胜负，一脸可以定江山。长得好看就是有特别大的优势，可以说服别人，可以不管其他的东西。但是我们看是不是这样？我发现这个世界上有的人长得不好看，但是他很成功；有的人长得挺好看的，可是他混得很惨。这就说明什么？如果我们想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长得好看只是一种可能让你达到的一个因素之一。脸一定能决定一切吗？关键是这个样子的，比如说你说这个人长得好看，没有学识渊博，更加努力来得好嘛？那我们想想设想一个这样的概念：如果我跟你一样努力的话，我长得比你好看，或者你长得比我好看，是不是有优势？有优势，但是如果我和你长得一样好看，可是我比你有文化，你觉得是不是我又有优势了？对。那这个时候不就是有文化的人更有优势了吗？也看才华。所以说嘛，这根本对比不对嘛。你看高晓松老师和蔡康永老师都有文化，高晓松老师在这儿呢，你往哪儿？这我都不看到你们，我只看到蔡康永老师。王梅，我为你而来的。来，我采访一下我身边美丽的袁姗姗小姐，你认为这是个看脸的社会吗？我这样问一个问题，就比如说你是一个超市的老板，金城武在你的超市里面偷丝袜，这只是假设，假设你要被金城武告，你会告他吗？不会。你会让他肉偿？
你会，所以还不如长得难看点。高晓松在你的店里面偷丝袜，你会怎么办？是和金城武比吗？不，就是刚好你的店特别倒霉，上午是金城武偷丝袜，不告下午是高晓松偷丝袜，告他。高晓松偷矿泉水我就原谅他，你偷丝袜干什么呀？我偷丝袜为了套在头上，可以吗？偷丝袜是为了套在头上去抢隔壁那家店是吧？为什么会把这个丝袜套在头上？因为遮住面部，面部是最容易被人发现的，所以这是个看脸的事情，还要说吗？好，关于这个问题，我们现在看看辩论结束时双方投票结果，51对49。凝固啊，这个票数已经不能再被改变了。好，计算胜负结果。哇哦，反方加了17，反方胜。一个人如果连自我包装和自我管理的能力都没有，那你真的是失去了核心的竞争力。如果我和你长得一样好看，可是我比你有文化，你觉得是不是我又有优势呢？你可以一天整成范冰冰，但是你能不能一天读成林徽因？谢谢各位，谢谢大家。好，反方胜了以后，那就是正方的3位选手当中有1个人会被淘汰。我们请2位团长和珊珊小姐在这个题板上面写下你希望被淘汰选手的名字。开始。好，来吧，3位都把这个题板扣起来，然后在我们把这个结果给大家看之前，请先说出自己的原因，但不要说出这个名字。高团长，我觉得作为胜方再去淘汰这个负方的选手，实在是于心不忍，所以我们叫胜不骄不追杀。哦，胜不骄不追杀。我觉得小时候胜负心太强了啊，然后这么强的这个胜负心都就上来就已经骄了，这就是骄。来，我们来看看这个袁姗姗小姐。我实在不忍心，因为我是一个在辩论上有些不太坚定的人，就是听到谁说都还挺有道理的，然后都听得觉得是对的，虽然最后也会觉得。作为一个演员也是需要磨练，然后慢慢成长才会成为优秀演员的。但是听到他们各个行业是不一样，所以这个我一直没有得到答案。所以，然后我就写我自己吧。袁姗姗和小松都没有选择弃权，我们都选择了弃权。那蔡团长，我选中这个人要把他淘汰掉呢，原因是我不确定他留在我们这个队伍里面，未来能不能够带来很大的功劳。可是我几乎可以确定，他留在这个队伍里面会带来很大的伤害。好，这是您的选择，是，所以请亮题板。本节目由不走寻常路潮流品牌美特斯邦威冠名播出。一定要下载爱奇艺视频看《奇葩说》呀！登录人人网，关注《奇葩说》公共主页，参与奇葩话题，有奇葩惊喜。微博关注爱奇艺奇葩说，跟我们互动。微信添加奇葩说订阅号，每天推送纯干货，喂饱你。请亮题板。那么在正方里面，唯一得到1个淘汰票的就是张扬，所以张扬，你也许委屈，也许不服，但是你被淘汰。心不服，口更不服啊，都不服。我觉得我已经尽力了，但是我没有想到会这么快，我真的想不到。当然，也许说常刚老师是在保护我，他可能要单独发展我，也未必哦。好，谢谢老师。谢谢你们。好，谢谢大家。我是觉得吧，他刚才那个康永老师也说了，他是因为怕给团队来
会减分，但是我觉得他在这个节目中给我们大家带了挺多欢乐的。你表达了那么多了，我们最后给你一个福利吧，福利，拥抱一下我。你愿意跟？是拥抱一下我。那是真正的枪。珊珊介意不介意跟他握个手？拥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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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拥抱不敢，拥抱不敢，防住家人，防住家人嘛。他太可爱了，就虽然说康永老师第一轮让他下去了，但是他确实是给我们带来了欢乐。他在做节目方面气氛上很有帮助。等到我们不需要仰仗任何一个人来塑造这种热闹的气氛的时候，我觉得张扬才会有